有啊。你看我们现在看到是有啊，你看这么漂亮的图案是有啊。所以这就是法身绝了，无一物，本源自性，天真佛。五阴浮云，空来去。五阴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五蕴，五种阴就是遮盖我们的东西，阴凉，也有用蕴的，蕴藏的蕴，就是五种遮盖我们的东西，就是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。这个色，色怎么讲呢？我这个都不是究竟义，只是说方便大家理解这个概念的，就好像是。这杯水是色，它呈现的这个东西叫色。受有了这杯水的呈现，我去感受它，我去感受，我喝一口，喝完一口，由于它带点甜味，我就想了，哎，我就会记住了这个味道，记住了这个味道呢，以后我就会知道了。行呢，我就会用这种的感觉。这种的感觉，去作为我们很多以后的事情的一些指导，或者说一些标准。那么我们识是一个在佛教里面很重要的概念，是这个识性怎么解释呢？在这里，我们留到再过几堂课，等大家稍微明白一下再解释这个识性。我们所有的修行就突破这个识性，突破这个识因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我们是。人类是宇宙的囚徒，你要逃狱的那天，一定是破了你的识因，就是逃狱了，你就逃开了。但是这几个呢，前面这几个呢，是我们的一些能够感觉到的、明白的东西。三毒这个东西空来去，就是这些东西啊，都像我们那个万花筒里面来来去去，来来去去。这五蕴浮云空来去，就像那个纸屑变来变去，变来变去，它有形吗？有，每一次转动。它都另外给我们肯定出来一个图案，肯定另外一个图案的，一定有它的变化。但是呢，这些变化呢，空来去，有意义吗？有意义吗？在整个万花筒的图案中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三毒呢，我们佛教的三毒叫做贪、嗔、痴，就说这种贪嗔痴也可以联合着中医来讲哦。中医也就是贪，就是我老想要一个东西，老想要一个；嗔，我恨一个人。特恨一个人，明明我看不得人家比我好，我看不得人家比我强，你看着他有点比我强，我就特恨他。痴呢，就是不明白，纠结在一起。其实这三种东西是我们人体的一些负面情绪，这三种情绪是很能带来我们的一些身体的疾病的。这可能在某一堂的中医课里面，大家可以学一下我们的中医的概念啊。中医的概念就是忧思悲恐惊情绪导致我们身体疾病的，所以我们佛教也说贪嗔痴是我们的三毒，是最毒害我们叫慧命，不是单是身体了，我们的慧命的贪嗔痴的五蕴浮云空来去，三毒水泡。如果我用刚才我们的这个来比喻，什么是三毒呢？可能就是这里掉了一粒不好看的黑莓渣子。可能就是这里多了一粒小玻璃屑子，那个东西让我们的图案不能那么完整，因为多了那粒玻璃屑子，我们呈现出另外一个东西。如果我们勉强的解说三毒，所以他说三毒水泡须出没。那个三个不漂亮的东西，虽然它不是红色的纸屑，不是蓝色的纸屑，不是漂亮的材质，他可能扔了一个小煤渣进去，可能扔了一个小玻璃屑子进去，那是三毒，但是他们也没所谓啊，他们出出没没在那里也并不影响什么东西啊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毕业。阿毕业是我们的一个业，佛教是讲业力的，也就像有点像基督教讲那个原罪那样。业力是什么？我们带来的原罪啊。所以这个业力呢，刹那为什么刹那能够灭却阿毕业呢？正实相无人法，关键是为什么能够灭却阿毕业？刚才我们问了，这个万花筒里面有没有规律？有，绝对有严谨的光学规律，一点不差，这就是因果。因果，如果你落在因果里面，如果你落在这个指消和这个成像原理里面，因果一丝一毫不差。你上辈子做了什么，这辈子你一定要还。你起了一个什么恶念，你一定要报回给你的，因为你转动了。如果你就是说你
转动了，哪怕这一世是这个图案，你下一次转动了，由于你有这一粒小蟹，那么它仍然会用某一种形式，完完全全100%的还回给你的，这就是因果。因果绝对不差，但是为什么我们在这里又说刹那灭却阿鼻业是最重的业，最重的业叫阿鼻业。为什么我们刹那都可以消了？你突然看见，我都不在那个万花筒里面，你们的什么规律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们怎么成像是？我转一转，你倒是有不同的成像方式，可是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正到实相的话，业也拘你不得，拘捕的拘，业也拘你不得，抓你不住。所以说，但是这个又是另外一个不能拔。但是他这里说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杀成劫。他说这个正道歌的作者，我们还是按习俗的把它算在永嘉的头上啊。永嘉禅师就说了，如果我真的骗你们了，那我自己愿意下地狱。我现在跟你们说的东西，如果我有半点骗你们的，我愿意下地狱。真的是这样，因为当时一个是北宗神秀那派，一个是传统的一些佛教的小型的小乘的一些修行派别，都在拼命的消业啊、积功德啊等等的这些在相上面做的一些东西。也就是我们举个例子，就他们做来做去，就说，哎呀，这个纸不漂亮，你看这个不漂亮，我们要把这个拿掉啊，我们要把这个洗干净啊，我们要把这个纸做大一点啊，要做到这么漂亮啊，这些丑的就不算，要做得漂亮。所以呢，他就说了，如果你正实相的话，其实什么业在刹那间都可以灭去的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如来禅是这也是一个专有名词，我们先不管它吧。顿觉它就是立了南宗的一个顿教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六度万行是佛教的一个基本术语，也就是刚才我们说释迦牟尼佛讲了49年，讲了84000法门，就是以六度万行为主的。这些东西呢，它都是在一体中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万花筒里面的 N 多种图案，其实就在一个这个原理里面。万花筒绝对不止84000个图案，它肯定不止84000个图案，可是它都在这里面呢，它都在同一个体里面了。所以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梦里明明样样都有，就好像我们看，我们如果是追究在那个图案里面，我们就说，哎呦，这个菱形真好，这个方形真好。可是，一过了，就像梦醒，就像我们说盗梦空间那样。当你梦醒了，也就是我们这么简单。我们自己做梦的时候也是，梦里的时候有吃的、有喝的、有玩的，什么都真真切切的。可是，一旦醒来呢，你就发现觉后空空，什么也没有。醒来和梦里是两个世界。这个是一个庄子在他的《庄周梦蝶》也是说，我们的人呢，就是发了一个梦。然后在佛教有一个经典上面就说，有一个人要去买东西，然后另外一个他们两个人去买酒喝，然后那个就说，好吧，你去买酒吧，我等你吧。然后等着他就在门口睡着了。然后睡着的时候呢，他就突然有一只蝴蝶在他前面跑，他就跟着追呀，哎，追到前面有个马，他就随着那个马，骑上那个马，跑到一个草原里面。然后在草原里面呢，他的马呢，摔了一跤，然后呢，他就一跤就摔到地下了，然后就受伤了。受伤呢，有一个女孩子，草原的一个女孩子就来照顾他了。然后来照顾他的时候呢，又过了好几天了，然后又过了一段时间，他们日久生情了。生情了以后，他和那个女孩子结婚了。结婚了以后呢，没多久，小孩子生下来了。然后生下来了以后呢，孩子就长大了，他又慢慢变老了。然后等到变老的时候，有一天他在睡觉的时候，突然间一乍醒一看，我怎么坐在门口边的石凳上？原来他那个买酒的同伴回来了。你在干嘛？
那我孩子呢？我孙子呢？